笑不活了。有位网友发了猫咪闻到榴莲后的反应，来过来尝尝这个好吃吧。紧接着有网友说，我家猫被榴莲熏到脸变形。下面又有位网友说，我家猫见到榴莲吓得满脸惊恐。我们不吃屎。你别笑。接着又有网友说，我家蓝猫被榴莲熏晕了。哎呦我的妈。随后又有男网友说，我家猫竟然把美味的榴莲当屎埋了。下面一位网友说，你们再来看看我家猫闻到美味螺蛳粉的反应。接着又有女网友说，我这只蓝白更过分，它捂着鼻子看不起谁呢。